我的婆婆温迪啊，马上就要携她的老伴儿来到中国了。这事儿确实给张家铁折磨够呛。温迪现在呢，在加拿大自称自己是中国通，她启程之前就开始了对布莱恩进行一个这个中国文化小课堂的这么一个授课。温迪告诉布莱恩，在中国吃完饭买单的时候有一个环节叫什么呢？叫做假性斗殴。什么叫假性斗殴呢？就是你去买单的时候会出来个人过来打你，哎，看着非常凶狠，声音也非常大。那么请问这个时候，哎，这人过来打你来了，你怎么办？布莱恩说怎么办？俺家俩孩子看着这视频说，哎呀妈，他俩干啥呢？我说表演中国人结账时候的撕巴。俩孩子都说这不对呀。我说是，你想想你姥姥昨天请客的时候咋跟人撕巴的？给奶演一遍。两个孩子回忆了一下，今天肯定是我，今天肯定是我。我告诉你啊，谁跟我抢他不好使，你别跟我讲没用的。干啥呢你呀？今天谁都别磨叽，多大点事儿呀？我告诉你啊，咱俩都不是那墨姐儿，对，咱俩都不是。今天高低就是我。经典手机，天天充满阳光。哎，你咋不掏手机呢？你这不也有手机吗？你也不掏，你干啥呢？你要付吗？我有打吧，我先上个厕所。我就纳闷，然后我就问我说温迪你还教啥了？布莱恩说，哎呀妈，那教老多了。然后布莱恩跟我说他现在要疯了，别的还好说，最主要的问题是温迪说要带布莱恩体验一次正宗的东北搓澡，人生第一搓很重要，所以温迪决定启程飞中国之前72小时家里就停水。他非常认真的希望布莱恩能攒点村，就是那个搓澡时候搓下来的泥。布莱恩说我不脏，我不搓。温迪苦口婆心，温迪说当年我第一次搓澡的时候，我就告诉人家我很干净，我不搓，结果很快就被一个穿着红雨靴的女子给搓服了。温迪说一定要让那个大姐给布莱恩再搓一次。布莱恩一听更害怕了，坚决不搓。张家铁不乐意了，把他爷训了一顿。我说没事儿，他爱搓不搓咱都搓，咱还要拍全家福呢。我还特意提前用了2周这个 YSL 叶皇后调皮水，老好用了，不挑肤质，上脸就吸收，专门针对皮肤平整度，无酸焕肤，重建屏障，用完皮肤又平又稳，什么光线拍照都不怕。这款叶皇后系列新星精华水，我一用就爱上。张家铁对布莱恩爷爷拒绝搓澡这个事儿深表不解，一顿教育。你不爱搓澡啊？你用过啥呀？那搓澡老舒服了。咔咔咔咔，翻面来。咔咔咔咔，翻面来。哎呀，老得劲儿了。为了说服他的爷爷去搓澡，张家铁把他认为人生最重要的事儿都跟搓澡进行了联系。你不搓澡，你怎么当科学家？你不搓澡，你怎么当那个宇航员？你不搓澡，你怎么找后头班？这么犟呢？但是最终张家铁到底把他爷给搓了。你先在这里面泡会儿啊，我一会儿再给你搓。哎，你说国外的奶奶是不是也隔代亲？是，这玩意儿你说也不知道咋回事。我的婆婆温迪跟谁都抠，唯独跟孙子孙女不抠。前2天孙女早跟奶奶说，奶奶我要去野生动物园看猴。奶奶二话不说把票买了，告诉孙女没问题，明天奶奶你去。第2天一大早叫我们起床跟他去乘地铁，说最近看见我爸可以刷老年卡不要钱，问我他可不可以。大胖媳妇说你做梦呢，你社保搁这儿交的，还老年卡，你在加拿大变成的老年到中国来刷卡，这想象力便宜都让你占了。你拿个碗满世界溜达，一张嘴就画圆，身边这几个人一个长得像猴，一个长得像猪，你是唐僧啊？我说温迪啊，没事，今天呢我可以免费试开一台车。温迪乐坏了，赶紧出发。 Is this the car we're driving？ 不是，咱们这是雷克萨斯全新 RX， 也有高频智能系统。走。然后呢，我们全家就开到了北京野生动物园。到了动物园门口呢，就有人卖那个投喂的胡萝卜。温迪一问，20块钱一小袋，让我开车掉头就走。我们从荒郊野岭几乎开回了市区，找着一小超市，买了4斤萝卜，花了8块钱，省了12。但因为胡萝卜太埋汰了，他用我矿泉水冲，又花了18。反正最后我们就抱着海量的批发胡萝卜就进去了。按说这开车也费钱，但这台插电混动，平时就用电，出远门也不愁续航。2X 和 RZ 都有官方高保值政策，一点不花冤枉钱。很快我们就看到了老虎。这动物园吧也有意思，就是人不可以下车，但你可以随便开窗户探头。其实呢，是因为老虎这种肉食动物，它周围都有电网，它根本过不来。但是电网这个事儿呢，老虎知道，温迪不知道。温迪把大脑子探出去 ，Hello Tiger， 老虎瞅瞅他，压根没搭理。温迪就问：“这是什么虎啊？居然对我毫无兴趣。”我一读旁边的牌子，我说：“啊，这是东北虎。”老大说：“奶奶，这不就解释了吗？人家是东北虎，你的肉不穿成串，撒点辣椒面烤了，人家都不稀得吃。你的肉属于刺身，人东北虎喜欢大串。奶奶说：“那我的胡萝卜呢？东北虎会不会吃？”老大说：“不呛，你没给人带鸡蛋酱。”我们呢就继续前行，温迪呢就疯狂规划这个投放胡萝卜的进程，不往出多放，非常谨慎。到了鹿区，鹿是最想吃他这胡萝卜的，那脑袋都伸到车里是舔的，都要把它挟持了。温迪死死抱着胡萝卜，就给2根。前方有庞然大物，没事儿，这高频智能科技真好使。提前检测
测前方危险，还提供转向支持，帮我保持安全距离。最后我们手捧一堆胡萝卜驶入了驴区，这才发现这已经是最后一个区了。动物没了，胡萝卜没花了。温迪抱着一堆胡萝卜，感觉很赔，就复盘，刚才不如给那些鹿了。温迪就看着那驴，跟他孙女说：“你确定它是驴吗？我看这个驴长得有点像鹿，要不咱就把胡萝卜给它呗。”贾奥达都懵了，问他爸：“爸爸，它不就是驴吗？为什么奶奶会觉得它像鹿呢？”他爸说：“女儿啊，人世间本没有鹿，给胡萝卜的人太抠了，也变成了鹿，也变成了鹿。”最有意思的是，俺家阿姨坐在俺前边的车里，我们马上驶出驴区的时候，俺家阿姨就从前边车里的天窗钻出来了，回头照相。温迪看着了，把俺这车天窗也打开了，探出脑袋搁那喊阿姨。但是呢，他把阿姨这个称呼记错了，记反了。我们就看这老太太把脑袋伸出天窗，朝着野生动物园的苍穹嗷嗷喊：“呀呀！”顷刻间，驴区沸腾了。最后这一天呢，温迪这连出去买萝卜，再洗萝卜，再招驴，耽误了很长时间。等我们开完车去行走区看猴的时候，猴已经下班了。玻璃墙外门可罗雀，猴已归山。大家都很失望啊，本来就是来看猴的，猴还下班了。结果人家我儿子往玻璃门前一站，猴疯了，猴疯了。你知道一个外国男人对失业在家当全职奶爸这个事儿到底咋看吗？我今天就跟你们唠唠我这个大胖媳妇儿。她不是去年12月份领着我女儿回她的故乡加拿大了吗？完后来英国疫情太严重，我就没让她俩回去。但是她英国的老板犹大呢，对这个事儿表示极端的不理解，给我大胖媳妇儿一顿说，给说哭了。然后我不就现场直男癌犯了吗？就特别想保护这个215斤的大白胖子，然后就撒出了千古名句：工资随便扣，委屈不能受，割下1斤伤心肉也要硬啃臭嘛。你就跟人家老板杠上了，然后就给他工作给杠没了。其实当时我就后悔了，但是东北人这个嘴上的气节不能坍塌，还搁那玩意儿，他人要在这我就打他。完这事刚发生之后呢，我可注意了，我寻思你说人家刚失业，容易失落，容易沮丧，我别说错啥话伤着人家。后来我发现他根本就不上火，而且他这份坚强绝非伪装。就他跟艾莎，就是艾莎，我俩英国那个金发美女朋友，俩人视频还喝香槟呢，还跟人艾莎说 ：“Oh my dear 大艾莎，你说咱俩的梦想同样是被包养，但是 I'm so very sorry， 我先实现了。”所以他现在呢，就是爱花钱来，爱装嫩，贪恋浮华和名分。前两天发生个啥事儿呢？就他全家上这个一个知名火锅连锁品牌温哥华分店吧。完事儿，本来我婆婆她家吃饭你也知道，就全都 AA 制，账单一拿来就都平分各花各地。然后在结账的时候呢，就我婆婆和我老公之间就又因为谁在花钱的问题出现了一个逻辑悖论。然后你们还记得前一段时间那个滑雪的油钱事件吗？就是他们一家人要去一个滑雪小镇上玩，要开我婆婆那个大车，然后我婆婆讲好的价就是开她车行，但是呢就是去的这个油钱、饭钱、住宿的钱都是我们拿。完她去那儿呢，就是她想玩啥，她门票自己拿，就真定的。完到那以后呢，老太太耍小心眼儿，就是她这个滑雪项目吧，不是咱说那种运动项目滑雪，是坐个小木板从山上滑下来的滑雪。完我婆婆就问我女儿说的：“你看那木板子多硌屁股，要不然你坐奶奶身上，奶奶坐木板身上，那多喧乎，你看这样好不好？”我女儿说好。完我婆婆这个滑雪的钱就让我老公来报。我老公说你这玩赖，我婆婆说我是载体，我老公说你是载人。完我老公就拒付嘛，俩人就没唠好。我婆婆一生气，自己开车回家了。最后呢，这地方也挺远，最后我老公和他俩妹妹还有我女儿就是坐直升飞机回来的。完到家之后，我婆婆说：“那我开车回来的油钱谁给我报了？”我老公说：“你自己走的，你回去的油钱如果让我报，那我回来的直升飞机钱你就让你报。”完后来这事儿就不了了之了嘛。完这玩意儿就是人性有弱点，命运有轮回呀，就相似的逻辑 bug 又出现了。他们去这火锅店就给免费的冰激凌嘛，然后正好我婆婆这一年特别信奉这个冰激凌减肥法。就是晚上不吃饭只吃冰激凌，所以我婆婆到了以后呢，人家就吃冰激凌，而且这不是免费赠送吗？好像也就吃了能有3打吧。就她这人食管啥的也挺劲拔的，别的啥也没吃。完事结账的时候呢，大伙平摊这个账单嘛，就比如说每人$25。完我婆婆说的，我吃的是赠品，我交什么钱？我老公说，俺们不吃消费品，你咋吃赠品？然后我婆婆说的，你们吃面条我就能吃到赠品，那你凭啥点虾滑啊？所以就跟这个回去油钱谁给报了一样，就是这个逻辑悖论又出现了，要爆发。这时候呢，我老公被店里这个甩面的追梦男子给认出来了，你不大胖媳妇吗？完我老公当时跟他爸俩没少喝，就是上劲儿了。人家这一问膨胀了啊，我是完事儿不但不跟他妈吵了，把全家人账都给结了，花了好几百刀。完我说的认出来你咋的了？认出来你就得突然间就是大方呗，花好几百刀啊。完他说的，当我被认出来那一瞬间，
我就是有标签的，我代表的就不再是我代表的是这个家族，甚至于说我代表的是铁岭的黑土，是东北的轻奢，是婚礼上哀号的奥迪和载奥达的滑板车。那这脸能随便丢吗？你能让你粉丝知道我跟我妈俩没事老因为这事讲价吗？我说那你以为人家是因为啥认出来的你呀？因为姿色呀。就你俩在饭店讲价那段对话，如果是我的铁粉，哎，就把你俩脸都蒙上，放在也门他都能听出来这俩人是谁。